早啊，队长。早上好，呱唧。谢谢你的海藻蛋糕和早茶，小头瓜。哦，呱唧，打一局乒乓球，开启这美好的一天吧。好啊，队。我好像打嗝了。哦，我有一个止嗝良方，喝一杯水就可以马上有效了。感觉好多了。咱们游戏舱见吧，呱唧。哦，看来我那个方法不怎么管用啊。是啊，不过只要我打赢了你，应该就能治好。哦，好吧，那就来吧。接到了。给你球。打嗝真是太讨厌了，打乱了我的节奏。哦，我知道一个好办法，每次都管用哦。倒挂着就行了。看来真管用啊，伙计们！谢谢你，达西西。干点活也许能止住你的嗝。咱们去发射台看看突突兔需不需要帮忙吧。好的，队长。你好，队长。你好呀，呱唧。我一直在打嗝，而且怎么都停不下来。真是太可怜了。啊，小心啊，巨型蜘蛛！海底小纵队，没有紧急情况，请继续工作。不是说有巨型蜘蛛吗？抱歉，呱唧，并没有什么巨型蜘蛛。我刚才是想把你的嗝吓跑。我每次都是这样止嗝的。看来我们常用的办法都不管用了。哦，难怪不管用。我打的肯定不是普通的嗝。那你打的是什么嗝呢？喵喵嗝。没错，伙计。我爷爷咔嚓船长告诉我，他曾经打喵喵嗝非常严重，并且只有一个办法才能够止住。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。他真要告诉我的时候，一个海怪冒出来了。那我们只能自己去找那个办法了。走吧，伙计。打扰了，郑教授，你有没有关于治疗喵喵嗝的书？没有。不过倒是有几本研究打嗝的书，这些书里应该有你需要的内容。还有这本。哦，对了，还有那边那本。哦不，这本书里应该有。呱唧，你听这一段，有一本叫《海底治疗手册》的书，记载了治愈各种喵喵疾病的办法。太好了，我们就需要这个。哦天哪！什么？怎么了？书上说，这本海底治疗手册被秘密收藏起来了。这本书被埋在一个叫做剑草湖的地方。你是说剑草湖？从没听说过。书上说，一条名叫苏利文的巨瑶知道这个剑草湖的位置。巨瑶苏利文，我听我爷爷提到过他，他帮助过许多的生物去寻找藏宝之处。找到巨瑶苏利文，就能够找到剑草湖。如果我们能够找到剑草湖，就能够找到那本海底治疗手册了，治好我的喵喵嗝。快上舰艇，上舰艇！